大家好，今天我们一起来聊聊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话题，工业自动化企业的出海故事，特别是那些在印度和东南亚市场扬帆起航的中国工控厂商们。为什么要聊这个话题呢？因为全球化的进程正在深刻改变着工业自动化的格局，而中国的工控企业正迎来一个绝佳的机遇期。今天我们不仅要讲述这些企业是如何打开海外市场的，还会分析其中的机遇与挑战，以及一些成功的典型案例。你知道吗？相比国内市场，印度和东南亚这些新兴经济体，工业自动化的空间要广阔得多，而且毛利率也更高。从长远来看，这些地区的市场必然是每一个工业自动化厂商都要争夺的兵家必争之地。然而，这并不是一条简单的路。中国工控企业出海其实有着一套清晰的三部曲，这三部曲包括出口贸易、境外代理和并购建厂，这些环节一步步推进，帮助企业逐渐打开局面，实现全球化布局。那么为什么是印度和东南亚呢？大家可以想象一下，这些地区有着相对较低的劳动力成本和相对宽松的贸易环境，对企业来说，这是进入门槛相对较低的市场。而且我们发现，这些地方的工业自动化需求正在快速增长，堪称是一个潜力无限的蓝海。说到这里，可能有人会问，具体该怎么看这些市场的潜力呢？其实我们可以用一个很有趣的指标来衡量，那就是伊塔值。听起来很专业，对吧？其实简单来说，伊塔值就是一个国家通用自动化市场规模与制造业增加值的比值，值越高，说明这个国家的工业自动化改造投入越大，需求也就越旺盛。拿2023年的数据来看，中国的值是 0.9%， 而印度高达 2.9%。 这说明什么？说明印度的制造业自动化改造正在快速推进，对自动化产品的需求非常旺盛。根据相关测算，印度和东南亚五国在工业自动化市场上的总规模达到了2246亿元人民币，这是什么概念？基本上已经接近中国市场的规模了。而且这些地方的自动化改造潜力还在不断被挖掘，比如印度，它在新能源、锂电等领域正在发力，而越南在电子制造，泰国在石油化工领域都涌现出了巨大的机会。这些国家经济发展水平虽然有所不同，但自动化生产的需求却非常统一。这就是为什么中国工控厂商会将这些地方作为重点突破口。说到这里，我们得来聊聊工控企业出海的方法了。其实总结起来可以分为三步。第一步是出口贸易，这个阶段成本最低，主要是通过标准化产品和现有解决方案先试水海外市场。第二步是境外代理，在这一阶段，企业开始建立本地化的销售渠道和服务网络。到了第三步，那就是并购建厂，这一步是为了彻底扎根海外市场，通过本土化的生产和运营进一步降低成本，提高竞争力。在出口贸易阶段，很多企业通过销售标准化产品来打开局面，比如变频器这样的工业产品。像汇川技术这样的公司，早在2012年就进入了印度市场，他们依托高品质的工业自动化产品，迅速建立起了品牌知名度。而到了境外代理阶段，这些企业会更加注重本地化服务，比如设立海外办事处，组建服务团队。这样一来，企业的市场响应速度会更快，客户满意度也会大大提高。不过最关键的还是第三步，也就是并购建厂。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在这个阶段，企业不仅可以降低运输和关税成本，还能通过并购当地企业迅速打开市场。在这方面，台达是一个非常经典的例子。台达在泰国、印度等地都设有生产基地，通过本土化的运营模式，不仅贴近客户，还能更高效地捕捉终端需求的变化。这种方式直接让台达在东南亚市场占据了重要位置。说到东南亚的成功案例，我们不得不提到一些具体行业的突破。比如说印度的纺织机械行业，这里的客户对价格非常敏感，同时对售后服务要求也很高。像汇川技术这样的企业，通过提供高性价比的电阻轴产品，成功赢得了市场。而在泰国，石油化工行业正在经历绿色转型，汇川技术通过高压变频器的应用，不仅帮助客户提升了生产效率，还大大降低了能耗。
这些都是中国企业在海外市场中的亮眼表现。当然，除了这些传统行业，我们也看到了许多新兴领域的机会，比如东南亚的光伏扬水系统。简单来说，就是利用太阳能驱动水泵为农业灌溉提供水源。这种系统特别适合东南亚这种阳光充足的地方。而伟创电器凭借光伏扬水逆变器已经成功进入了东南亚的多个国家，为当地的农业发展提供了重要支持。那说到这里，大家可能会想，中国工控企业是不是可以完全照搬这些成功的模式？其实并不是这么简单，不同的市场有不同的需求和挑战。比如欧美市场对产品的认证和技术要求非常高，进入门槛也很高，而东南亚这样的新兴市场则更加注重性价比。所以对于企业来说，关键在于因地制宜，制定出最适合当地的策略。最后我们再来看看未来的趋势。其实通过台达的全球化战略，我们可以发现，成功的关键不仅在于技术创新，还在于如何快速适应不同市场的需求。比如台达在欧美市场通过并购快速获取市场份额，而在亚洲市场则通过投资建厂来扎根。这种灵活的市场策略正是值得中国工控企业借鉴的地方。总的来说，工控企业的出海之路虽然充满挑战，但同时也是一个巨大的机遇。我们相信，只要能够抓住这些新兴市场的增长机会，未来会有越来越多的中国工控企业在全球舞台上大放异彩。